又不是哎、欸，讲那么多，结果是福斯凯亚同学。因为在你的角色时，其实没有被限制的情况下，没有任何队伍会尝试二二二三把。攻击方这边是日本队，攻击方日本队这边带来是长短像阵型，防守方这边在 Pino 国是拿出的是海影，是海影担当一个辅助位。从二楼这边是被渗透了，这边的话是隧道一个，哇。这边柚子的一个安娜非常漂亮，隧道前来想要去做渗透的 Chromas， 情报立即传达之后，七六上去枪托敲掉正面部分。我们看到的是这边塔里奥的一个闪光进场，在七六的把对方血线压低之后呢，直接带掉机甲，再带掉温斯顿圣胡纳，也直接死于枪下。你的人数不能够掉得这么的快，你们要能有吃补包的时间啊。因为吃不饱的时间都没有，就全部倒光了，是代表说你们的站位跟资源出现了很大的问题哦。好，我们看到第一时间这边的话，直接是 Winhaven 倒下之后，这些 Bromas 有收掉生命圈，但是整体的人数又是在日本队身上。他有了闪光，没人可管，这些麦冬炸弹出手是粘在屏障上面，没有发生任何事情。哇，这边直接把点站了下来，旁边士兵就开启大招这样锁定哦，但是没有办法做出大量的伤害，其实都被限制住了。之后这边日本队一个安娜一贯带掉对方的路西欧，那普诺成功带掉其中一支后排。这边日本队其实三分之一个还没有站到，但是西班牙队靠着江西的灵运是把战场给拉了回来。这边日本队的组织面是不太够的，但是安娜位其实亚斯一直玩得不错。日本队其实要换路修跟安娜了，不能够带和尚跟安娜，是这个阵型太弱了，太脆了。哦，派了下来，这边是一个电台中。你看这个星星，这个星星又莫名其妙的先倒下来了。对 ，Winhaven 直接死亡，也是在第一把手了。对，好诡异哦。而且对方是路西，和尚加安娜。你温斯顿就跳这两个后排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看到这边还有个时间开了一个自爆，换上新的衣服，但是 Snap Tuno 趁着这个时候跟 Romas 是收掉，是他利友这边的话，日本队温斯顿也倒下。是的，我们可以看到目前大部分日本队四灯亮。这边的话就看 Snap Tuno 的一个骇入时间点跟日本队有没有拉扯。哇，第一时间 Romas 倒下，这边电磁脉冲波出手，但是和尚已经先开一个超凡路阵护住了这个电磁脉冲波的效果，这边是一个很好进场的时间。所以我们也看到听到是这边的话 TaxCan 这边开一个战斗锁定，但是我这边的话 AKTM 呢是有配上纳米强化，威力更强大，伤害打得非常完整。这边的话一个再从炸弹丢出来没有任何效果，点重新又直接是日本队的优势。鲁修进场竟然是第一个冲进来，亚斯没有被抓哎、欸、对 Formas 要去抓亚斯，不管怎么样他都要去抓亚斯，有被抓掉，这边是被 Naptuno 抓掉了。还有如果再进场再点掉是温斯顿，第二波日本队成功的，玩日本队是第一波打进来，在面对到西班牙第二波的营运的攻势都直接瓦解掉。其实这样安娜等于是被放生的，我是西班牙队，我肯定是能抓安娜就抓安娜、欸、等一下我现在住到鼻地耶，三分之一站到了，这个鼻涕来了非常的快，我刚刚没注意到。我们看到这边的话，日本队现在五人全开 AKTN 先开启这样锁定，是做出一个火线压制。Jasper 在空中持续强掌握的是至高权，这边第一把直接爆甲，但是在旁边刚开完大的 AKTN 是直接被 Taxcan 直接给收掉之后，慈悲直接单复活士兵七六来维持自己阵型的完整度。这边的话，星星被套纳米强化，跟着是西班牙的后排去做电击。Jasper 手中那个火线弹幕直接开启炸掉对方 Taxcan。但是西班牙的一波复活人数又直接把点给拉了回来了。好，我们看到这边防守方这边一开始是 Bromas 倒下 ，AKTN 的牛仔被慈悲牵线之后伤害极高，是一个慈悲双牵线流。但是 Naptuno 在这边他也是抓到的是对方塔利奥，日本队的闪光是直接被作为击杀。目前的话人数优势是在日本队身上，但是这个电磁脉冲波把战况拉了回来，还有 Hooker 一个第一把配上 Taxcan 的士兵七六击败掉的是日本队的安娜温斯顿。虽然这边我们可以看到 AKTN 的一个牛仔，哇，一打二打三，你看西班牙队这边连第一把都在外面脱衣服，我真的不懂这个牛仔一个人打掉了三个，哇，但是为什么啊？对，为什么要追到这么外面去啊？嗯，太蓬了吧，太蓬了吧。哇，这边反而是西班牙队膨胀了之后，让日本队有一波反思的机会。哇，这边麦卡利弹无虚发，掉掉了，哇，掉掉了，杀人哎、欸，好难得哦。对啊，哇，我觉得好扯、哦。哇，
牛仔 AKTN 没人拦得住哎、欸，这真的超扯！西班牙队这时候在干嘛、欸？这个牛仔照理说是一个相对好去针对的角色，竟然被一个牛仔玩成这样子。因为他们太闲吃。对，第一把在外面玩，让自己家的后排被牛仔单挑掉。你闲吃，你闲吃位置差，人家位置好，人家就打赢你，就这么简单。是，就真的那么简单。而且你第一把在外面还逼掉了自己的自爆，我真的不知道西班牙队是队友吵架，还是有人的烧肉被队友磕掉了，被队友磕掉不爽。对啊，冰在冰箱的布丁被吃掉了，哇！在 overtime 的时候是被日本队抢到了，是第二点哦。原是一三二，我看一下，如果 Harry Hooker 这边不玩第一把的话，效果会不会好一点？反正都保不太住队友了，你还不如选一个输出手。要是陆修的拳头一拳可以打五十 D 的话，还有可能就一定去拿名次。哇、哦！这边第一时间 Tasken 一个人在左侧迂回，直接被星星垫掉。这边星星垫掉人事之后，顺便过来封门哦，再由第一把轮流做封门。这个日本星星玩的挺溜的。二楼的部分这边做个远距对枪，这边的话西班牙找个很好进攻机会是做个三前三后，哇！但是第一节上去的一个 Win Heaven 直接被第一把直接撞下去，直接撞死哎、欸！嗯，就直接把他撞下去，我觉得好夸张哦。这个日本队的坦克都是二拍进场，但是他们还是可以把日本队的。把西班牙队的坦克给打死了，但是这边挖一个人数破口之后，还有可打出来了，我觉得是蛮大的一个残局。OK， 他进去了。We have 第一时间直接进场哦，那配合上这家原始的拔刀，这边是打出不错人数破口，这边还有护壳的一个张锁定，配上是原始拔刀，哇，收光光，强势棋啊，日本队真的没撑过。这个很可惜，对。然后亚斯现在三把的大局还没有到，对。接下来僵尸流 Harry Hooker 再连带两只，哇 ！Harry Hooker 真的不要玩第一把了，是，不要玩第一把了。他的士兵其实还不错了。出手收掉是 Win Heaven， 然后这边亚斯也不用开大局，这个这就多了。对，他应该很紧张，就卡。日本队他们打得很热血啦，西班牙队他们真的打得不错，是日本队多开了，他日本队刚才在防守方多开了太多大局。哇，这边电三周波子害得很不错，这边 Neptuno 直接血残被星星给电掉，这边第一把跟得出来也是配合上自己星再吃，这个吃也吃就是这样子吃得很不错。撑过亚斯桑布拉没有大决断时期就要赶快开了，不能再拖了。哇，这边一个追是还有果先点掉对方的一个路修，之后哇没有想到这边哦 BD 小日本队难守了哦。对，这边是好打哦。BD 不解释。对 ，Harry Hook， 我看接下来如果今天 Harry Hook 玩七六完拿下两个大分的话，西班牙队很有可能是从此转型成一三二阵型，不会再变。在接下来的世界赛上，对，这边的话一开始是 Win Heaven 先被带掉了 ，Tasken 这边是追对方路修在倒，跟闪光的渗透的确是蛮不错的，但是自己家自己倒坦，哇，这边一个 dash 进去穿过对方肌肉都收掉，但是后续也是被闪光一轮弹夹给带走。其实西班牙队已经找到非常好的射控位置哦，点掉这把机甲一样在这个位置的二楼。是。好，我也看到是整体来说，目前的话二楼部分西班牙队稳稳的站了下来，稳拿没有问题，十之八九能够拿下来。哇，没有想到 BD 打个日本队措手不及，战成2-2平手，我觉得不错，我觉得不错。好，那这边的话要来看一下是这个精彩重播，这边是和尚来平弄。来到了第三张地图，西班牙稍微回稳的情况下，日本队就没有办法赢得这么的轻松了，反而被对方拿下了大分。AKTN 选择使用麦卡利，这麦卡利一旦被抓到，就爆了。好，走地窖，他如果能够顺利摸到对方后面的二楼。哇，盯了一下头，被抓到位置了。对，对方这个钉钉，哇，直接被闪光给弄，哇，两枪直接带掉是 Tasken。这边的话 ，AKTN 也不厌了。这个牛仔一开始就做出良好表现，之后马上配放自己的温斯顿，哇，再一个拳头带掉温斯顿。这一边这个牛仔的渗透是成功的。是，西班牙队目前是只有最后一波防守在第一段。全部人目前是挤压在右侧部分哦，那目前没有人去先知道牛仔，连那个塔利奥的闪光瞄准粘了出去，没有杀到人。闪光粘闪光，但是车他应该不是粘闪光，粘在地板上，他回溯的时候刚好被炸到，是应该是之类的状况，但是车还是到点。对，车还是到点的。对方 AKTM 没人限制，哇，右键牛仔伤害很高，配合上自己家闪光塔利奥再收掉温斯顿。其实你看得到对方出麦卡利，其实对于刺客圣来说，他应该要开心才对。攻击方日本队三个大招，但无需发音波屏障，也进入可以做使用防守方西班牙四个大。
利用 AK 机电击一直限在二楼部分，这个晕没有点到头，这边反而是一个人自身进入之后被三个人直接围殴致死。同时西班牙这边超凡陆生也开启要做一波抢势，他 SK 那边收掉这个 KM， 但是后来我看塔利奥有收掉是我的不休，对 Stromas 的一个发挥带掉双股。哇，这边的话这波会战是由西班牙拿到一个人数优势，日本队要做撤退了。这个车子还在推，车子还在推，还在推，还在推哦。你看这个闪光推了一段距离了，对。哇，他偷推了一下。其实有时候这个比赛你偷推其实帮助很大很大。如果西班牙刚才那波攻势并没有把人收光光，反而让后续上来的日本队成员打出了破口。这边一定有本钱守住，完全没问题。五灯打一灯，应该要有个好结果。要有个好结果才对啊。Win Heaven 第一时间这边的话，弹幕细胞直接开启，有人吗？有没有？这边反反死了。哇 ，Tax Can 这个精彩发挥，非常 Harry Walker 的一个这样锁定收掉对方牛仔。Win Heaven 进场点掉这台车旁边迂回的闪光。这个 UI 感觉可以改。对，我们来看到的话，这边一个麦隆大蓝出手，他的并没有收到，这边是由和尚摸了一下之后，血才马上拉掉。这边和尚开野超凡入胜，把这人拉回来，闪光的拼搏。在下面部分这边 Tax Can 的忍者原是带掉是日本队的路修，二楼 AKTN 牛仔依然很暴走，吃了补包。有被抢没有？持续在点。哇、哦，这一边其实差一点就点掉。哇，还是顺利点掉没有问题。AKTM 他的这个射手位玩的也是挺出色的。好，我们看到目前状况，日本队攻击方这边时间一分半钟，剩下最后一段路，这一波会战就可以成功到点。四包先丢了出来，空中炸死 Win Heaven， 但是 Harry Walker 这边是开启一个弹幕锁定，点掉小低把，同时也没有。这个牛仔是一个弹幕去把带掉，在 Harry Walker 中一个铁拳收掉是 Tax Ken。牛仔你不能够一个刺客去收他、啊，麦卡利他的开枪的空档其实是偏大。哦，这个钉好清脆啊，好好听哦，够准呢、欸，真的够准，真的是够准。是，我看到的话，这边温斯顿一个人坐挡车，直接被晕了之后，马上又一剑灌在他身上。但是同时我们看到，但是 Ken 进场配合上 Neptuno 这边的话，第一把直接爆甲中了纳斯瓦，给今天一个人点掉两个人。这个牛仔一进场就是收一到零，两到三个。对啊，你不能够放给那个牛仔爽射，尤其你又是一三二阵型，你的刺客这个数量是多的。每周都身上带大就回家。哦，这边的话，等一下要来弹无虚发音。对，你要用地发也可以，可是你都选择一三二了，黑 Rook 的地发就是玩不行，那你刺客就是要去限制这个麦卡利才对。是，哦，麦卡利，你看他我又点掉 Harry Hook， 这个牛仔真的有点可怕，一个晕没有晕到温斯顿的时间报仇是 Win Heaven。对，而且温斯顿单打也打得赢麦卡利，是打得赢的。就是你不要正大光明走过去，先被他顶一轮再去打电他。对，因为西班牙队打得杂乱无章。哇，这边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是那个进场是看到的是插身化立场的 Harry Walker 被破口打开，目前是一个五打三的局面。五打三大局，麦松大蓝出手没有收到任何日本队，这边塔里奥又有颗炸弹，但同时我们看到 Jasper 立马倒下。这边炸弹是收掉是 Win Heaven， 少了一个坦克，接下来 AKTN 的爽射一番，直接晕空中一点点掉是陆修，对方和他决定要去压门吗？没有，这边要先是闪光，闪光一枪，那点掉是 Tax Ken， 然后闪光部分也是被右侧和尚一球直接带走，最后十二秒钟，哇，日本队推到第三点，对对对，不可能不可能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大学真的像你说的，这种打法应该会做一些调整，是打心理伤害的。我看到这边的话，西班牙攻击方这边拿出 Tax Ken 拿出的是一个法拉。拿出法拉，但是面对到日本队这边 AK 体验的士兵七六这种准度哦，他其实相对有点危险。我们可以看出来，哪些柚子这边被带掉之后，这边的坦克这边不回撤，就会直接一颗一颗被吃掉。二楼部分已经完全被西班牙给做了渗透地方，第一时间想上来挡伤害，没有办法。但是 Ken 的法拉伤害量非常惊人 ，Harry Hooker 再收掉是路西欧，他是让你不能输出，可是他不是主要的输出手，所以你今天如果被法拉活活给射死。那代表是你的走位有问题，这样不一定。好 ，Tax Ken 这边是开这个弹幕细胞，瞬间是收掉是，温斯顿，温斯顿倒下之后，自己法拉也是被路修给做了击杀，车是卡在水池边的，还有布克这边配上自己的和尚做个包夹，和尚跟一个超凡路胜开启，还有布克同时开启一个弹幕锁定，我不想瞄准的，把你剩下人全部清光光。就像刚刚日本队的士兵七六在那个位置，会竟然是直接被法拉给射死，代表他没有换位是。这边部分我们看到日本队防守方 AKTM 这边生气了，拿出的是牛仔，牛仔拿了出来，第一次我们看到 Tax Ken 这边被做了击杀之后，这边西班牙还有两个大招可以做使用。防守方日本队这边的话，这边又亚子的安娜再次被 Neptuno 给做了击杀，哇，这个和尚再掉再带 AKTM，
虽然这边 Talio 有打出一个破口，这边 Bromas 的闪光是被收掉了，还有 Hook 配上是自己家的路西欧，持续在收头啊。日本队现在 AKT 大举快野，哇，还有快这边直接开大、欸，直接在这种直线的地方，你硬要做伤害，反而是被 AKT 直接点掉，在第一把右键牵制之下，然后第一把再吃掉，是站在 Harry Hook 后面的 Napuno 这边。一个忍者进场有收掉闪光，但是后续的人数优势是来到是日本队的身上。哦，一开始和尚配上麦卡利的晕眩带掉是 Bromas， 倒下之后呢，这边温斯顿 Win Heaven 的又是，哎呦，嗯，哦，这边选择自杀，对。那日本队刚刚就是我如果要出去探头，哇，哦、就会被法拉给打掉，限制走位，我觉得这个限制还挺不错的。现在换成了原氏，我们来看一下。他是可能的原氏会不会拔到在面对到跟刚刚一样的问题，被 AKTM 的麦卡利给点掉？对，哇，这边日本队直接被插一枪，可惜被带了回来。第一次 AKTM 抓到是从后面要绕过去的 Bromas， Bromas 闪光倒下。与此同时，我们可以看到哇，麦卡利带回去吧。你在和尚的光圈里面还是抵不住单体大高伤害，直接被带回去把收掉之后 ，AKTM 一个闪光弹配上和尚再砸死了对面 Taxcan 的原氏。火星星第二个 dash 拉上来，麦克风炸弹出来没有炸到丢空。那我们看到是这边 Bromas 这边是配上是和尚的黑球打掉是 D.Va 的机甲，有石碑复活，是石碑有复活，石碑倒了两个，石碑姐姐出来复活，哇，复活起来的战况完全不一样。但是这边 Harry Hook 第一时间这个右键旋风火箭收掉闪光之后 ，Bromas 也是收掉是 Yaz 的一个闪耀塔。但是我们一看到这边 AKTM 没人去管他，配合上两只辅助直接收掉 Win Heaven。但是后续不刚还有乌克配上这 Bromas 的一个起火右键带掉了 AKTN 之后，直飞一棒相继倒下，正面的一个进场的温斯顿直接被套了脉冲炸弹之后被七六做了击杀。可惜刚刚的这个石碑的复活没有办法帮助日本队拿到太多的优势。是，复活的起来的人员跟原本活着的人员出现了断层。他是跟这一波拔刀。哦，不一定，但是这边靠这个拳王路西欧收掉两只人之后，哇，这边是一个西班牙单方面收头。哦，在这一个点，其实空抛 D.Va 自爆，它可以拿出一个不错的效果。对，尤其还可以甚至配上弹无虚发的一个走位限制哦。然后第一时间的话，路西欧那边开启一波屏障，用屏障开一下就保护住队友，趁着自同从上的 Bromas 的闪光是进去成功，是带掉 AKTM 的牛仔。这边话一开始倒下两名成员，人数劣势是在日本队身上。这边画个自爆出手，没有收到任何人，反而小 D.Va 在地上反而先被受了击杀。还有 Hook 活得很好，目前的话只剩温斯顿跟路修在做撑车。但是我们看到是，哦，这边 Bro 那个 Talio 的一个闪光精彩发挥，连收两个，连收三颗人了。还有 Hook 好，再点一个温斯顿，哇，配合上黑上和上的黑球，是一个精彩的一个配。这个日本队的防守其实出现了一个很严重下水饺的失误，水饺一劈一劈一劈下，路西欧出来，这个音波屏障，哇，后面的闪光，手上开保护，有没有人摸车？这边 overtime 右键带掉死神，人死亡之后再点掉冲中残血飞到一半的路西欧，这边他是 can 配上 Napuno 再收掉温斯顿跟闪光，人数优势，这边是西班牙持续在做吃水饺的动作，啊，直接拿到的是第二分。这样的话，前面那一三二的猛攻，其实后排第一时间蛮危险的，还好有带一只路西欧啊。有路西欧的话，其实安娜相对安全了一些。这边部分还有 Hook 想要推车的同时，这边直接被原 AKTN 直接给带掉。这个刺客前压有做出来，哇，再收掉 Win Heaven。好，我们看到这边的话，日本队人数劣势拉退，但是屋顶一样不放给你，星星一个屏障照下去之后直接卡车。换第一把上来，但是我们看到这人是撤退不及哦 ，Win Heaven 是跟着他飞上来之后，直接用屁股坐死了人士，再拆掉第一把机甲。哇，日本队这边这硬手哦，是有点赔了夫人又折兵哦。这稳稳打卡孔门，就一分钟的进攻时间，其实我觉得稳打就可以了。是，而前压的话，你只要倒一波，对方很有可能因此可以再打掉第一个点的阵地。对，哇，这边的话双方是一个换二，但是在后面的话第一把爆甲之后，脉冲炸弹丢了，同时真身炸弹温斯顿开启野心之路，并没有被炸死。路西欧被断捕，没有人来收他。有，后面我们看到进场的人是直接把他做了击杀。后面旁边的话，闪光持续是跟着温斯顿在做打击哦。那这边没有意外，意外不来。我们看到这边 Win Heaven 直接被做了收割哦，收割掉之后是安娜亚子的一个击杀。这边的话，音波屏障开球 overtime 直接到今天的最后一个回合。这边的话要看的是日本队这边的攻势 ，AKT 拿出是牛仔哦。
他牛仔的确给予对方刺客蛮大的压力。这个钉钉枪啊，一枪晕到闪光，直接一颗爆头。这边要绕上去清吗？没有，这边士兵秋下来直接揍牛仔，牛仔还了他一拳。但是这边是 Tuxcan 的收割，但是 Tuxcan 这边硬收掉 AKTN 的后果就是也被自己对面 Jasper 的 D.Va 给做了击杀哦。时间目前剩下36秒钟，目前击杀人头数都是落在是日本队的身上。在过建筑物转角前就应该是前压的，这边有没有挡光时间的？不是水池，水池位的部分。哇，温顺这边直接被起火，被 AKTN 牛仔直接给做了击杀。这边车差一点点到点，西班牙闪光这边 Bro Mas 没有人补给，直接身亡。和尚也后续倒下，有人在这边拿到了是多拉多这张地图的分数。其实让们应该是蛮多人都会觉得有些小失望，对于西班牙的表现。我是蛮失望的啦，我因为是蛮失望，因为他去年很蛮猛的。对，去年很厉害。AKTN 的一个牛仔其实也很亮。